地理评出中国一生必去的50个地方，看看你去过几个。云南香格里拉，四川九寨沟，云南西双版纳，广西阳朔，浙江西湖，云南洱海，四川稻城，江西婺源，新疆伊犁，新疆喀纳斯，黑龙江大兴安岭，西藏林芝，内蒙古呼伦贝尔草原，贵州黄果树瀑布，山西陕西壶口瀑布，新疆喀拉峻草原，内蒙古额济纳旗胡杨林，黑龙江漠河，山东泰山，安徽黄山，陕西华山，西藏纳木错，青海青海湖，西藏阿里，西藏珠穆朗玛峰，新疆赛里木湖，四川贡嘎山，云南梅里雪山，西藏雅鲁藏布大峡谷，湖北神农架，云南腾冲，四川四姑娘山，湖北重庆长江三峡，云南怒江大峡谷，云南丽江古城，浙江乌镇，山西平遥古城，江苏周庄，湖南凤凰古城，安徽安徽民居，福建福建土楼，广东开平碉楼，北京万里长城，北京北京故宫，陕西兵马俑，甘肃敦煌莫高窟，西藏布达拉宫，山西云冈石窟，河南龙门石窟，云南泸沽湖。其实不用去国外，中国四季的美景足以令你。